看到没？康师傅随便调调，便就是一条大青衣。知不知道“死”字怎么写？我宣布，比赛现在开始。王强，开船去左前方登平岸郊区。莫哥，那边水色发暗，看起来啥也没有啊。是啊，莫哥，要不咱们换个显眼的地方，康师傅旁边就不错。好货都藏在暗处，开过去就是，我有把握。装模作样，哪里有鱼都不知道，等着空军吧。来得好！嘿，是个大家伙，可不能让他跑了。嗨！苏梅鱼，看着模样还是极品苏梅。这么大，少说20斤，10老钱了。好一条苏梅，这品相10年难遇。你很不错，值得我用上这根老伙计了。哈哈哈哈！康师傅终于要动真格的了。陈木，你到此为止了。是吗？我也还没使出全力呢。看来他要出杀手锏了，可别让我失望啊！